10月17日，蔡依林在西门町举办演唱会 DVD 签唱会，天后超人气也挤爆西门町街头。周令跟花痴女王搭着梦幻冰雕马车出场，性感露出小蛮腰及修长美腿，在签唱会上与舞者唱跳新歌《旅程》，让台下所有粉丝疯狂尖叫不已。蔡依林搭着冰雕马车登场，可说是签唱会上最大的新奇体验。周令笑言，其实我一直蛮想去看那个冰雕世界的，就是那种每次在电视上跟报纸上面都有看到，那今天亲自体验的确蛮凉的，还好今天天气算温暖，只是好像快要融化了的感觉，然后有觉得很像童话故事里面的感觉。而蔡依林的 DVD 正巧与张惠妹的 DVD 同时推出，也被说像是两大天后的对决。周令表示，因为也是出演唱会给蔡依林，刚好就两大天后互相对，会有那种对决的感觉，蛮热血的。我觉得不是对决，我觉得是不一样的作品。然后其实我自己也蛮想收藏梅姐演唱会，因为她演唱会我都会去这样子。那我觉得是给歌迷不同的音乐性质可以做挑选，我觉得大概是只有媒体会想要比较吧，对。